新人出来，我看一看公屏哪个有当大哥的潜质的潜力的，我看看有谁，让我从麦序上分析一下，简单的从麦序上分析一下，谁有？俊伟拉倒吧，今天刚开完勋爵，他妈我还以为要开公爵呢，结果是我想多了。等一下，我看看啊、哦。我看看啊，公屏有谁当大哥的潜质？惠郎他爸爸那什么了，住院了，得癌症了，也就是我了。呀，一号哥你本来就是公爵了，这不能算了。淡淡忧伤，小和尚阿通跟龙。聂火你别生气，为什么略过你了呢？因为暂时应该你不会。那个还有就是那个我说一下啊，这几个是二团的，淡淡忧伤小和尚阿通跟龙，这四个人是二团的，然后团长就淡淡的忧伤暂时。现在开始你们四个一起跟我互动。老大把我东西弄丢了，先让我出手吗？你去死吧。哎，那个二团的团员怎么都不说话呢？二团的团员你们在干嘛呢？给点面子啊，你别让我看错人呢，说话呀。团灭了。不是你们，我在看怎么买球呢。你别买球了，淡淡忧伤，我觉得就安心的在这块玩是最最最实际的了，别买球了，真的。那个你说你们不在公屏跟我说话，那个不在公屏跟我说话，人家多爱写我都没内容写，我都多久没有好好上多爱，人家公会都快把我遗忘了。MC 自己玩了，我靠。克罗地亚能赢吗？不能赢，我说的是法国，克罗地亚会跟法国打得非常精彩，会很争气，但是不能赢。关键你不找话题，我找什么话题呀、啊？我怎么找话题呀、啊？还、啊、这还不够找话题啊？我以前直播根本就不聊天了，我现在还好，我能聊聊天。以前我直播就特别的枯燥，一点意思都没有。以前我直播从头唱到尾，欢迎存在，就一直在唱，一直在唱。但是以前跟现在不一样，以前年轻啊。一首歌一场直播唱了四五十首歌都没事儿。现在不行了，往后余生在九九要唱过了。从哪儿看出来的克罗地亚不能赢？从长相上看出来的。你老了吗？嗯，我老了。但是我老了你们会嫌弃我吗？谢谢啊无名，谢谢。手机是在天天重买吗？我少买一点乐呵一下，我不明白这个怎么买呀、啊、我不太清楚，我没有买过。给你们唱首歌啊，你们不跟我说话我就唱歌吧，我也不唠了，我就给你们唱吧， MC 唱到死。您说你老了可以，你别结婚就行，我结不结婚关你啥事，我不结婚我是怎么能跟你结婚呢？唱首想你啊。
的这些牵挂，不知如何表达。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总会想起他，孤独的坐在床上，想睡着的方法。想拥抱你一下，我的心现在和你说话，想你温柔的手听放在我的心上，想你的声音你听见了吗，想你梦要忘了我有多么的爱你，想你所有一切都不重要。哒啦哒啦哒，呜，哒啦哒啦哒，呜，哒啦哒啦哒。剪掉了我的长发，变得不爱说话。这些牵挂不知如何表达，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总会想起他，孤独的坐在床上，想睡着的方法。心现在和你说话，想你温柔的手听放在我的心上，想你的声音你听见了吗，想你不要忘了我有多么的爱你，想你所有一切都不重要。感谢淡淡的忧伤，谢谢小天王，欢迎九年，欢迎欢迎。这首歌早就会了，只是一直都没唱，因为我觉得这样的歌太慢了，你们不喜欢听。你还小呢，你不要想太多了。我还小啊，你从我的脸上看不出来我现在已经很大了吗？我很沧桑了，我还小，我都愁死了一天，我靠，我一天天的，我为我自己都累不起了，我都快。咱家除了我妈我爸，再愁的就是我了。他俩现在是最愁的。他会来，我的小宝贝。你家还有谁？就我一个呀。你们觉得越来越年轻真的啊？你们觉得那个家里一个孩子好还是好几个孩子好？我要是当孩子的时候我希望是一个孩子，如果我当妈妈的时候我希望是两个到三个。那人家说不行，现在计划生育呢，你生三个的话要赔钱的，只能生两个。那看找一个什么样的老公呗，自己两家条件什么样呗。那行的话那就赔呗，你准备好罚款你就生呗，爱生几个生几个，生一个罚一个，生一个罚一个，我有钱罚，就生就行了呗。那条件好了我就想生几个生几个，我给你准备好罚款，你想要多少你拿走。两个正好，彼此有个照应。
生孩子很辛苦的，老大，是是，哎，别，不说了，不说这个了，想一想都感觉自己的童年马上就要过去了，不开心了，突然间，你就感觉时间过得好快。足球队需要你，这是十二哥，你去死，你给我。你们这儿提倡多生孩子，哎，不计划生育吗？又取消了，哦。哦，你们懂得真多，我都不知道，没结过婚不知道。老大，我最少要生四个，是狼狗的，狼狗那不叫生，那叫下崽儿，一窝能下十多个呢。狼狗，你说的对，这也不跟你犟。的宝贝的回来，我的小宝贝，我的小宝贝，我实在是没说的了，我不好意思啊，狼狗，我不应该这么说你。你们这瞬间不靠谱的了，雪儿，你唱首慢歌好吗？行，你说吧，你想听什么慢歌？《醉清风》吧。老大，你要不然乱斗一把？哎呀，我这两天可不挨斗了，不知道为啥，就想跟你们唠嗑，唱唱慢歌。可能我年龄到了，不喜欢热闹了，开始。老大，我喜欢你说我哦，那行。欢迎存在。哎呦，对啊，我唱一个你看不到吧，我觉得特别符合我的心情。行，我唱一首你看不到，我唱完你看不到的话，我乱斗一下，斗个不认识的，行不？找一首你看不到，你看不到，开始。一个人的早点，一个人的晚餐，一个人的夜里还是失眠，一个人的音乐，一个人的表演，一个人的回忆，有你的时间和过往天。竟是笑，我害怕回忆匆匆为的徒劳，当作长梦。你看不到，我反复的练习你的微笑。你看不到，我身上还穿着你的外套。你看不到，我在下。去处，一个人的归途，一个人的世界。
像一个人蠢，一个人的孤独，一个人的忙碌，一个人的伤痕，我一个人数。曾在你生命里停靠，赖在你的怀抱，可你把所有承诺过的美全都忘掉，你看不到我反复的练习你的微笑，你看不到我身上还穿着你的味道，你看不到我在想你夜里强颜欢笑，你看不到你假装什么写歌的这个人说建议我现场的时候降调唱，不要唱这个录的时候这原调，因为他说就是这样的话可以省嗓子会很累的。他说这个歌就是说你如果觉得到你的极限了，那么建议你在直播间的时候要降调唱。他说很多人都是这样的，自己的原创他在直播的时候都会降调的，但是我总忘。这个每天听都有不同的感觉，我每次唱都有不同的感觉。看到的用了感情在唱，你看不到，送给大家。我连一下麦，我就准备下播了啊，然后再唱一首歌就准备下了啊，不会的，哎呀，一直好久不见，那我先唱歌后连麦。等一下啊，等一下啊，唱一首给你们送给大家。欢迎一姐，好久不见了，一姐，欢迎二爷啊。等一下啊，不是，我今天有一点累，我今天想得早点睡觉。逗你们玩呢，看什么看呢？看球，哪场我都不看，就也就最多两场看了。啊，一首给你们。他就是你的新郎，从今以后他就是你一生的伴，他的一切都将和你紧密相关，福和祸都要同当。她就是你的新娘，她是别人用心托付在你手上，你要用你一生加倍照顾对待，苦或喜都要同享，一定是特别的缘分才可以一路走来变成了一家人，她多爱你几分你多还他几分，找幸福的可能，从此不再是一个人，要处处时时想着念的都是我们，你付出了几分爱就圆满了几分。
存在，谢谢。谢谢我们家的怀哥。陈一志啊，一定是特别的缘分，才可以一路走来变成了一家人。他多爱你几分，你多还他几分，找幸福的可能。从此不再是一个人，要处处事事相沾，念的都是我们。你付出了几分，爱就圆满了几分。爱情的新人，从今以后他就是你生的伴，他的一切都将和你紧密相关，福和祸都要同当。他将是你的新娘，他是别人用心托付在你手上，你要用你一生加倍照顾对待，苦或喜都要同享。一定是特别的缘分，才可以一路走来变成了一家人。他多爱你几分，你多还他几分，找幸福的可能。从此不再是一个人，要处处事事想着念的都是我们。付出了几分，爱就圆满了几分。一定是特别的缘分，才可以一路走来变成了一家人。他多爱你几分，你多还他几分，找幸福的可能。从此不再是一个人，要处处事事想着念的都是我们。你付出了几分，爱就圆满了几分。你付出了几分，爱就圆满了几分。谢谢，感谢我们家华一哥，然后我得谢一下啊，等一下我看谁送我礼物了。谢谢我们家小猪，感谢我们家的盐，还有谁呢？谢谢我们家的一志，谢谢大家。雪儿长大了，从哪看出来长大了？我要下播了啊！我今天不怎么想连麦，所以说今天就没那什么，现在也不想。明天我们连好不好？明天白天我还直播。哎，不行啊，行，明天白天直播，咱们明天白天连好不好？今天晚上就不连了，我今天不太想连麦，好不好？明天上午还是十点啊。谢谢小师弟，我把集结给你们打开，我就下了哦。我会想你们的，拜拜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